阿牛贪杯五输，竟然去斟着隔壁桌大吊阿雀，连菜花嘛误会伊啊！伊只有酒桌证明家己的清白。另外一边面，李龙先得到王母娘娘的相助，火了发力。不过王母娘娘却因此来误会阿雀是玉帝私生女，气到要找玉帝问罪了。我现在坐你遐看到我，搁会惊到爸爸倒。莫非你有做什么亏心事哦？哦，无可能啦！搭我一样哦，做代志拢是真正直的人，哪有可能什么做亏心事来？无无无。有啊无啊？无。稍等下你就知啦。嗯嗯。李龙行，参见娘娘，参见杨大帝，免礼啦。李龙行，是。门轿摕着无？有。哎呦，我这娘娘的啊，啊，等下咱已经老翁老母啊，啊，咱如果拜托哦，元老甲咱牵这个红线是要创啥呢？这条哦，不是元老的红色线。哦。这条是太白金星的听你听我真心线。听你听我。喂。拜托。啊！未通牵这条是要创啥？你莫等下给我拍老娘啦！这条线的作用吼，就是甲咱两个白做伙的时阵，我会当予你选择，看是要讲真心话，还是要听我的命令。伊一定是爱我讲出着阿雀的代志，我绝对袂用讲真心话。我当然嘛要听你的命令。你莫跟我讲真心话，安尼。怪你去弄条啊！啊，我讲，是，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哦，哈哈哈哈，嗯，啊，哥，哦，停，哎呦，哎，哇，这摆已经是老骨头啊！你搁我弄来弄去哦，我绝对是骨质麻利的啦。李龙行，搁坐来。娘娘，请看。这太白金星的说明书明明有讲，这是爱轮流控制，所以说来我玉帝问娘娘才对。嘿，当收这条啦。嗯，这面顶写清清楚楚啊。哈哈，我吼。阿妹，你别安尼对待我啦吼。哼，莫来这套的，即摆换我吼。我问你。你是要听我的命令，还是要讲出你的心内话？哈哈哈！哈，迄较戆物仔吼，你伫报复的啦。嗯。所以，我一定是要先讲心内话啊。安尼吼，安尼我问你，恁翁就是我杨大帝，你对伊的感想安怎？你，哈哈哈！哈，大力哦，我食你够够。就叫我阿老弟，我是会当对你。我一世人绝对袂当无你，若无你，我绝对也活袂落去。就亲像露水爱树叶，白云爱蓝天，红骨就爱红豆皮，馒头就爱用人参炊。我千千万万年拢会爱你啦，阿妹，心内敢若有你尔，你知无？我上爱就是你啊，阿妹。停，好啊。停哦。哎。你讲停的吼。嗯。我话吼。啊。讲。嗯。讲你真心话。我讲。嗯。凡间你作怪，什么黑噪音啊？跟你什么关系？什么关系？无啦，迄我就唔是，迄我就介意哦，哎，就哇，真好势，真好听哦，哈，安尼还透一个鬼啊，哈。哈哈哈！我差一点啊吼，就叫袂记得我有定心饭。哈，安尼就袂简单啊对。即间行呢，安尼，好，快点单，安尼行久吼，手就会酸。哈哈哈！哈，安尼好，恁吼
即卖就袂过来我查。哈、啊、我。哎、欸，袂用袂用，即间有一张兄的时间尔，伊就搁醒起来呢。我若无紧走吼，啊我都摇啊滚摇啊滚。今暗时啊是元宵节咯，暗时阿妈有袂走，陪阿爸食元宵圆，予咱全家伙啊永远大团圆，吼！是阿爸。是哇，你听这听话，你乖乖哦。恁查某囝听话，哪有啥物好奇怪？唔对唔对，平常时哦，你拢这么歹着，你哪乖哦？嘿嘿，你得有啥物出头，讲，啥物代志阿爸斗相共啊？冤枉哦，阿爸！人只想要知影你较早是去安怎拍着阿母。阿爸甲你讲，我有撇步的啦。什么撇步？敢袂当甲我讲？当然啦，袂用你。你查囡仔呢？那如果阿爸同款，甲你阿母下药啊？你甲阿母下药啊？甲这些哩啦，我唔是甲下药啦，我是买保药啦。保药恁老母啉啦。感恩呢。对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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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阿爸，你无讲老实话吼。哎呦，囡仔人有义无情，莫讲这。要买啥无？阿爸，买啥好哩？你要买偌济有偌济，吼。好，行啦行啦行，来跟看啊。元宵暝怎啊来是闹一滚滚，所有村民拢去玉峰宫参加药丁梅吃元宵的活动，也因为儿童神提醒阿牛。头晚餐嫁好翁，头老哥娶好某，这个风俗，所以阿牛就趁元宵暝，甲大雕两人偷走来人兜，准备要来捡老哥啊！哎，敢真正头晚餐就嫁好翁，啊，捡老哥就娶好某？啊，我都甲伊讲几啊届啊，这是古早的祖先传落来风俗，当然嘛是真实的啊，就去问，哎，莫看这啊。找看卖，看对有石头啊！嘿，阿妈做这石头，来看卖。哦，因够正常啊呢，专工要找伊头版的啦。嘿，石头，石头，嘿。啊，袂用的，伤细粒。凊彩捡捡就好啦，捡几半包。对啊，捡着大头爱捡哦，嘿，佮圆，佮水，爱面佮金骨嘞，才通娶好某。所以哦，捡老公哦，就是爱顶真。我听你安尼讲，你即下是要娶石头哟？莫啰嗦啦，紧捡啦。阿秋啊，你袂用捡老公啦。你就要头晚餐才会嫁好翁啦。阿秋啊，这世人你已经出身无好啊，我即卖呢一定爱予你有一个好的归宿。大雕，你看这石头有水。大雕，我是叫你捡石头，你头晚餐啊捡地做是要创啥啦？我头拄仔明明是捡石头啊！这，哦，大雕，这捡地主哦，是要生人丁的呢？我已经功成圆满了，阿秋，你会当嫁好翁，嘛会当生人丁哦。啊，这头晚餐哦，是想要嫁好翁，敢讲你，你搁怀疑我有问题？我那是你家己有问题。你唔才有问题。让我介意的是查甫的，我家己煞唔知。哦，你承认了，你介意查甫，你搁讲出来。哎呦！哦，好，你乱招煞我白讲。我讲我介意是查甫的，查甫的啦。哦，好啦好啦，查甫的查甫的。大雕，咱是阿弟啊对不？别讲啦。哎呦，这种代志哦，自古以来哦，就拢有发生啊。迄袂要紧啦，假如讲哦，
你若是有这种想法，有这个个性，做你家兄弟啊，讲我囡仔，这种代志吼，我无地久的，一定听你的啦吼。等你先，我袂讲啥，听你一个大头啦。不是啊，我即马先来甲你警告哦，卖转来哦。不是啊，嘿，大条。叫石头摸唔着啊！这，哦，大雕，这下地主哦，是要坐南顶的呢。啊，这头班长哦，是想要嫁好啊？敢讲你，啊，你搁怀疑我有问题？我那是你家己有问题。你唔叫有问题。我最近到底是安怎？乌白金人，搁乌白面人，而且哦。上害的是，我大条骂到青草，唔那袂生气，搁颠倒一直想伊，我是毋是拍拼啊？啊，都无咧，你是只戆牛哦！阿雀啊，一个咧活跳跳的大美人，规工哦，伫你的目睭前安尼惊来惊去。你竟然哦，安尼戆戆将伊当作是查甫的哦！少年呢？阿伯，是你哦。啊，迄玉皇宫哦，遐尔闹热，啊你唔去看闹热，啊你是在遮，安怎心情郁准哦？唔是啊，阿伯，我，哎，唔对咧，阿伯，你敢是去讲托帮我迄玉皇大帝啊？我那是玉皇大帝啦，那是你做面梦的啦。哎，是你。你头班长想要嫁好翁哦？你无啦，阿伯，我哪可能想要嫁予大雕啦？你承认啊吼？不是啦，阿伯，哎呦，你误会啊啦。我当当一个五尺以上查甫囝呢，我有可能去嫁伊查甫的啦。哎呦，啊，爱坦白啦，爱面对你的家己的心。心？嘿，阿伯，我著甲讲，唔是你误会啊。迄大雕，伊是查甫的，是我外甥兄弟呢。伊是查甫的，我有可能嫁伊查甫的啦。我是为着要阿雀啊，有一个好的归宿啊，才会留在寒江遮尔久啦。吼，你这个戆牛哦，戆懵戆，也毋过啊，做代志踏实，人品好，对阿雀啊，阁袂歹咧。阿伯，我是无介意查甫的哦。你安尼两只目睭一直看金金看，是要创啥？少年的，你细汉的时阵啊，你的爸母就来往生啊，是去学一个做巷路的老师傅，甲你请养大汉的。而且伫个无外久之前，这個、老师傅嘛来往生去啊。安尼我讲这对无？阿伯。哎，你哪会？哪会了？哎，你会晓发准？你看还算命，而且还算哪准啊？哈！我嘛知影讲，你未来的某是啥物人，即卖已经出现啦。啊，谢谢了。嘿，阿伯，哪你跟我讲是啥？啥？是啥啦？啊？照你的心内所想的去做，安尼就对啊啦。照我的心内所想的去做，照我的心内所想的去。哎，刘小兄弟，稍等下，才拄仔好呢。哎，你一领哦，甲我的哦一模一样啦，顶款哦同款哦，甲这同钱呢，才拄仔好啦。哦，安尼哦。
啊，对啦对啦，有缘千里来相会啊！是啊。人讲哦，兄弟啊，哪手重，我囝哦，哪衫裤，咱查甫人哦，只落底啊有钱，凊彩无无头娶啊。大鼎这个我缘投的，你明明就是我的媳妇啊！媳妇啊！我来过的心肝内，拢是大雕、大雕、大雕。感觉我真正去甲伊个查甫诶。俗语讲一再惹日，无看大山。阿秋鲁日新何时会被揭穿呢？要得钦点的一面，敢会成？滴滴嘟嘟，这一定吼是做出新戏。这房间这么大间尔，我勒唔相信我找无。在，阁用油皮炒起来，这一定吼是阿爸米。老爷交代，小姐来出门，我都要偷偷的向伊报告小姐给他家用钱。想袂到，我一个李荣兴。今年会轮到搞做种代志命运，啊！李龙神是安怎一直跟踪迄个查甫囡仔？敢讲伊就是李龙神所讲的迄个玉帝外口偷生的查甫囝？嘿，奇怪，小姐是破病，啊无，咱来药店吃药啊！系啊，代志严重啊，我马上等于向老爷报告这样子。这里的药啊。头家，多谢。喂，你什么人？欢迎，我问你，头村那迄个查甫囡仔，因家住伫底？哦吼，你讲李公的因千金嘛？啊，你去问因家住伫底啊？因家住伫个吼，头前迄条街路吼，上大条迄条啦，啊，同大间迄间就是李公的因家啦。那有一个帮官爷来问我，到底是倒一个犯人住在这？给我出来！谁在喊大细声？叫做犯人，真正是！哇，世界上哪有这么水的查某？我李万才风流半世人，都是捌和戏班的小旦交往过，哪是会当甲伊？唔知有我幸福咧？少年的啊，有啥物代志这么好笑，害你笑到脑还要流落来啊？你叫我少年的，足久无人叫我少年的，听了好爽。啊，我够有遐勇气。那是跟我比起来。你实在是做有气的，是讲欢迎啊！我问你，你不过老爷，小姐伊，阿母，阿母，我，你叫我阿母。阿母，你哪在这？传音术，大胆，敢叫我阿母？俗语讲：戆家母不言吞，戆娃妈疼娃孙。王母娘娘误会彩花是玉帝私生女，竟然把私自下凡，搁现身在凡人的面头前，伊这么冲动，敢会惹出什么麻烦呢？明仔载同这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戏说台湾》，天公点鸳鸯。正月初九天公生，就是玉皇上帝诞辰。
家家户户拢伫咧即工准备奖品来敬拜天公。啊，咱要敬拜天公做吼，拢是伫每年正月初九主时，就是暗时十一点开始，就有人传出来咧拜啊吼，拜到透早的卯时五点到七点。拜天公的时阵，会将八仙桌贴悬，叫做顶桌，会供奉十二碗，也是二四碗，也是三十六碗的菜碗。当天啊，内衣裤啊都不要曝晒啦，哈，代表对天公的一种尊敬。一般咱咧拜天公吼，就是这天公金，所看到上大张的金座就是天公金啊啦，吼，甲这个天金、笑金，哦，这一般你小神啥，点这个金天公金就是小神，你收袂着啦。金笑金甲天公金，嘛敢来当烧天公念念。